还带了一个秒秒测的智能语音闹钟，主体2节5号电池，一个说明书和快速指南手册。可以看到，它有语音指令的，把增大音量、降低音量，接入米家之后，它就会自动更新时间了。同时要注意，如果你想要使用它的联动功能，一定要有蓝牙网关，好吧？第一声，然后这里有个耳朵，说明它就进入了聆听状态，你就可以使用这边的指令了。倒计时1分钟。好的，设置成功。我们关上灯试一下，最高亮度。好的，设置成功。甚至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小夜灯来使用。我们看一下快捷卡电视当前的温度和湿度，那铃声的话还可以选择。这个音质怎么说就听个响吧，不过声音我觉得还是蛮行的，就如果你放在床头的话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放倒设备关闭闹钟。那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吧，拜拜。秒秒测的智能语音闹钟。